嗨，各位同学，大家好，我是 Penny。今天我们要来做的是下雨警报器。首先，你先准备一张铝箔纸。那铝箔纸呢，我们要把它减小。那这个大小呢，其实取决于你用的容器。比如说像我这个盘子，那我就会跟它两边我取一小段，我可以把它贴在它的盘子的两边。那会建议你先用双面胶把它内侧先贴起来。好，你可以用剪刀剪，也可以像我一样豪迈的把它撕开。然后把它固定在这个上面。好，两条都把它固定住。那接下来呢，我们来拿电线。好，电线呢要记住，就是有金属的这一端，我们要接触铝箔纸。那记不记得我们刚刚后面有双面胶，千万不要把它粘在双面胶里面，不然就没有接触到咯。当两条电线都接上后，这个接收器就完成咯。好，我们在中间可以撒上一点盐巴，这可以帮助它等一下可以导电的更顺利。然后我们准备一张卫生纸，把它铺平，然后压扁一点。这个时候呢，我们可以在卫生纸上面再撒上一点盐巴，那这可以帮助等一下卫生纸不会被风吹走。接下来呢，我们要来做的是警报器的部分。好，首先你先拿一个杯子，那你可以在上面呢戳几个洞。好，那有一个洞呢是比较接近杯底的。好，这个地方是等一下可以方便电线可以穿出来。好，我在这边我用黑笔在画上。你们有看到我很接近杯底的地方？对，我在这边穿上了一个洞。好，那在瓶身的地方呢，其实也可以打洞。你们看到我这几个地方打洞，然后呢，这个洞记得要高一点，不要太低，因为其实这个就是要保护我们的蜂鸣器不要沾到水，所以如果你刺太低的话，水就有可能进去了。好，接下来呢就是蜂鸣器，然后蜂鸣器后面你可以贴上双面胶，然后我们把它放进去。这个时候我有一个小诀窍，就是我们的蜂鸣器的这个电线啊，你可以用一个小勾勾的样子，那这样子其实可以方便你穿进去。你看我现在穿进去，我是不是用勾的就可以拉出来了？好，另外一条线呢，我们一样弄个小勾勾，然后从另外一个洞把它穿出来。好，你们看我是不是很轻松就可以把它拉出来了？好，这个时候确定一下它是被我们固定住了，这个时候蜂鸣器的保护罩就完成咯。那接下来呢，我们另外一个工具就是我们这个装置里面的电池，好，电力的来源。那我们电池呢，你可以取其中一条线，然后跟我们的蜂鸣器的一端把它结合在一起。那这个时候记得金属的地方跟金属的地方要接触，你一定要把这个塑胶皮去掉，因为塑胶皮是不导电的。好，那接下来的两端呢，我们要接上刚刚的接收器的部分。好，接收器记不记得我们留了两条出来？好，把它拿出来。好，它登场了。现在我们找任意的一条，然后呢，我现在跟电池的铜线接在一起。然后我的蜂鸣器的另外一条呢，我也跟它接在一起。这个实验如果你没有多余的电线没关系，因为其实我只是为了延长它的距离而已。好，整个装置就完成了，有一个电池提供电力的地方，还有我们做了一个蜂鸣器，它有保护的部分。再来就是我们的接收器。好，那这两条电线刚刚讲了，你其实可以再做更长，那我们的测试范围就可以更远。好，我们的装置完成咯。两个部分，这边是接收器，要记得放在室外。然后呢，另外两边呢，因为它是电子类的产品，尽量放在室内或阳台里面。好，接下来我们就要模拟下雨的样子了。轻轻水倒上去。有发现到它在叫了吗？只要它在叫，就代表你这个实验成功咯。好，这个时候如果它还是继续叫，你一定觉得它非常非常的吵。
但这个时候要怎么办呢？其实很简单，只要你把卫生纸呢把它拿开，然后呢基本上它就停止了，就是我们中间的导电。如果移开卫生纸它还会持续叫的话，就代表我们里面还有盐水，这个时候你把它擦干就可以了。那我们整个装置呢都还可以再重复使用，你只要重新铺上卫生纸，撒上盐巴，它一样可以被再利用。今天这个小制作呢，希望大家会喜欢，我们下次再见咯。